宝子们，挖到个超实用的图片水印神器，必须分享。不管是单张图片，还是整个文件夹，批量处理，它都能轻松搞定。文字水印、图片水印、满屏水印3种模式随便选，想怎么加就怎么加，操作巨简单，界面干净，没花里胡哨的功能，直接拖拽图片就能导入，新手也能秒上手，重点是完全免费。Windows 系统通用，永久无套路。需要给图片批量加水印的姐妹，这波真的可以冲！详细链接我放评论区啦，有需要的自取哦。